证据的话，我怎么可能会？是真的，我就会高兴吗？我娶你进门，不是让你嚼舌根的。老爷，我错了。冯妃啊，你可别这么轻易就死掉，我还有很多账没有跟你算清楚。 小雨准备好了。他死就是因为太有钱，不给他添乱。督军，我打听了一下，都说这柳姨太年轻貌美，看起来就像个狐狸精，就是图老爷的钱才嫁进了薛家。也就这样的女人才会嫁给他。不过这样的女人。 老爷子都死了，你也给上路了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是老爷的死跟我没关系。
真金烈女的嘴里，我看这恶心！放开我！回来之前，我就听说我们的柳姨娘出身歌女，妖兽多子，水性杨花，贪慕虚荣。为了嫁进我们薛家，费尽了不少心机。只是这些传言也不全对，我们的柳姨娘不仅是歌女，也是我薛东风的前女友纪连云。闭嘴！从前的事我已经不记得了，你记住了。我现在叫云莲。 从前的事，我希望你也忘了，对你对我都好。站住！把门关上，把事情说清楚了再走。 那我就跟你说清楚，我喜欢你爹，更喜欢他的钱。 过往昏，邂逅街角某个巷的人，再会转身。如果思念有声音，下一场雨起等天晴。如果烟花易碎心，冷的就像冰。 我呼唤你，让我听见你回应，是不是能和我一样坚定？让我苏醒，望见那双眼睛，等待是融化坚冰或缺席。我以爱之名呼唤你，想着我靠近，不专心也已几个七，岁岁无别期。